他真的有这么卑鄙啊？那可是相当的卑鄙啊！他要我帮他做一个项目，如果我同意的话呢，就等于是帮他对付我的篮球一号。可是啊，如果我不同意，那我就等着变成前途尽毁的女骗子。到时候啊，别说看到我的篮球一号的机会变得不可能，他根本就不想看我一眼，就会把我当成骗子一样。 该怎么办呢？喂，喂，我都快急死了，你怎么不说话呢？我是为情所困的大小姐，你先稍等，我得签个文件。好了没呀？ 这么敬业啊！听八卦的中途还可以去签文件，我看真是奇闻异见呐、啊！好了好了，我一直在替你想着呢。我帮你总结一下现在的困境吧：你有把柄攥在克星手里，克星根本就是大灾星。你帮他一次，还有机会和心上人继续接触。不帮，你现在就会被当成骗子，从心上人面前消失。姐姐。 你这种情况不叫左右为难，叫没得选择。依我看，你现在只有和克星同流合污，走一条路了。唉，现在好像也只能这样了。我想见的人无视我，我不想见的克星呢，我躲也躲不开，还要被他拉进他的组里，还要帮他抢项目，真是没天理呀！ 哎呀！是哪个克星要招你进他的组啊？是不是和全金矿业的项目有关系？没有，我随口乱说而已。是吗？在公司里，这种玩笑可不是随便乱说的。林总。 我真的只是开玩笑，乱说而已。对不起，我还真是不能小看了你们这些刚进公司的小清新啊！才刚来没多久，本土少帅、空降新贵，全都打得火热。很快，是不是我的位子也要被你给取代了？林总，您别想太多了，您是前辈，我只是个什么都不懂的新人。 哪有资本取代您呢？后浪推前浪，前浪死在沙滩上。前辈，前辈不就是你们这些人的垫脚石吗？